2伸直，然后3的时候踩右脚，然后看右边，4回正，然后5的时候两手放眼睛这儿，然后拇指张开，转胯，左后右一圈，然后上身是不动的，然后胯是左后右一圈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退右脚，然后搭男生的肩膀。好，第一个8拍，我们开始来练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个8拍，身体方向是朝左边，然后不动，画半圆，蹲下往左画半圆，蹲下往右画半圆，做4个，1、2、3、4、5的时候，右手弯曲在头这儿画一圈，然后左手是伸直，往后拉开，往后撩，5，然后回正，然后是右腿弯曲，左腿伸直下去，右手摸你的左脚，然后起来，摸起来心里做位，胸腔做位，然后摸上来，手顺着腿往上摸。好，这是第二个8拍，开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往下，右手叉腰，左手放左腿膝盖上，然后做右胯蹲下去，两腿膝盖都蹲的，然后头往后，1，头往后，2，蹬起来蹬直，然后腿发力，然后头往后往前，1、2，然后3的时候踩左脚出右脚，踩右脚出左脚，然后交叉步，然后手左脚的时候是右手滑一下，然后看往旁边打开，左腿膝盖弯曲，右腿伸直，反方向，右腿往前走一步，左手滑，然后看打开，双手抱头放后脑勺，然后撑开，然后手臂的动作是开2次，看 and 看，同时顶你的右胯，看 and 看2次。好，这是第3个8拍，我们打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最后一个8拍，双手放下，然后也是画半圆，蹲下往左，往右，4次，1、2、3、4，注意你有胯的时候上身尽量不要动，只有胯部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手抓住，从右边，然后往前，往左，往后绕一圈，同时你的胯速度和方向跟手臂是一样的，看，给个力，往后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并右脚，然后膝盖弯曲，身体蹲下去，然后两手按膝盖，手臂伸直，头是从右边，然后前边、下边、左边、后边一圈，然后给个发力，看往上，然后身体自然的往上走，做位。最后一个8拍，我们开始来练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。好 ，OK。好，下面我们整体的喊拍子来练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 ，OK。你的秘密，别问太长，毕竟我看不到反馈屏。